电视台，关心您的每一天。接下来请收看海涛法师心灵讲座。听过我演讲的，亚秋，好，放下，你还没出去哦。那我想，今天来讲的目的，希望今天就出狱，好不好？我讲的是心呐、啊，肉体随缘，出家人也会生病啊，但是心可以自由的。所以比如说你现在把你的男朋友放下自由了啊，你说又放不下，很痛苦啊。所以刚刚我们典狱长慈悲讲了两个字，戒毒。其实我们这些和尚才在戒毒了啊，我们叫贪嗔痴三毒，大家都中毒了啦。猪八戒、沙悟净、孙悟空，这我们讲的叫三毒。猪八戒代表贪心好色，沙悟净呢代表内心乱没有禅定，所以叫悟净啊。然后孙悟空代表我们这个心像搞山啊赶快，所以要悟到空。空不是没有啊，空是就像天上的云是真的还是假的？你现在怎么讲真的？它看起来是真的，但是它是假的啊，你共的了解啊，了解吗？所以哪一天你失恋的时候，爱情是真的还是假的？开悟了，下课。不要太在乎啊，不要太在乎。你一在乎呢，你就很痛苦。我爱你，我爱你。一来对那么多人，你都不爱，你在爱外面那个人。啊，就像一个妈妈去爱上儿子。各位，你做过妈妈，我也做过爸爸，我再来出家的。我做过爸爸以后才知道，哎呦，生命很痛苦，因为我很爱我的儿子，我太太很爱我，我很爱我的儿子，还叫做把高连啊，那样，所以会觉得很苦。我以前没有这个痛苦的感觉，但是自从我被爱，自从我去爱我的儿子，我觉得我不自由了。所以我刚刚讲了，各位，自由不是离开这个地方，离开这个地方，外面好可怕。对不对？自由是你的心态。所以如果你的朋友来看你，你说你卡扎你来了，然后就可怕你还没给你抓去，我跟你说外面都是坏男人，不要找他所以我想你要了解，戒毒并不是外面那个要害你，是你的心被他抓住了，你要找到它，你要把它吃下去，所以海有力。所以各位进到这里面来，你要多多的列个典狱长说，我心动了没改吼，我不会出去，做自己的法官好不好啊？如果你是被动的，你就这样吼，乖一百年也不好，因为你等着出去外面呐。但是你是主动的，要去捏下来，征服自我。挑战自我，两姐妹来征服烦恼，做新的主人。对对，不要跟着感觉走啊，烟刀郎啊，急呀 啊爱加油啊，那你就不自由了。所以各位，我们每天都戴着手铐，很少不拿手铐了，还戴在这边，为什么？
每天都扣住自己。所以孙悟空的头上有没有个紧酸咒？有没有？我希望几人上你一个。你要扣住你自己，扣住你的心。如果你不扣住，那么你永远很放松啊，你就会用抓起啊。所以我想各位，我看到各位的脸这么漂亮，个笑脸，啊，各位慢慢跑里头，每个都白白胖胖，假爸困爸，这个时候多美啊，没化妆，对不对？穿个短裤，以后你出去一辈子就穿这一套，自由了。你没讲到那变个咩事？穿天拖，穿短裤，散步。这样就好了。所以我想各位在这个观念上，你若听我这样说，你心里接受了，是不是自由了？自由了。所以我们叫自找烦恼，自找苦吃，是因为你的内心里面狼蝶夹心那把靠，所以你不自由，你没有办法的心，哎，念一下安住当下，你要活在这个地方，好不好啊？这个地方快不快乐？很快乐啊！这么多同学给你爱，你会觉得不爱啦，那也不是我们什么人啊。我老实跟你讲，睡在你同房间的都做过你爸爸妈妈兄弟姐妹，没办法。在一起跟你吃饭的同一桌的，都有1000、1400的姻缘，没办法到，没办法到顶。所以我们叫五百世修着同船渡，我爸谁，大家才可以坐同一艘船、同一部飞机、同一部车子，才能够在一起。同样的，各位看我，你看这边五百人吧，丁细人咱就修吧啦啦，不然你看到我就会，我不想看你，我讨厌你。所以我们佛教就是希望，我们要到处跟人家结善缘。结善缘，好不好？人家我都有机会，大家来谈谈快乐的方法。所以借今天的机会，我们来谈一谈，念一下：征服自己，关爱别人，创造美丽的人生。美不是外表啊，这个会老的，会变的。如果你把快乐建立在你的脸、外表、皮肤，你好像在自杀，慢慢自杀，你会很痛苦啊！你会觉得啊，我老啊，筋干枯啊。但是真正的美丽，念一下，美丽的心同要紧。所以各位记住，白人好像长得很漂亮，还不如黑人有一颗美丽的心，了解吗？这个人很有钱，但还不如一个自己没钱却愿意帮助别人布施的心，那个更重要。所以各位千万不要把快乐美丽建立在外表，那你会很失望，因为它会老了，会变化的。就像各位以前年轻的时候腰有那么细，结婚了以后变大肚鱼，不然你变成谁呢？那时候你生完小孩就赶快要减肥，要不然老公找别人哦，你会有压力。但是如果你这个爱情不是建立在外表、金钱，而是建立在我的老公很孝顺，我的太太呢很温柔、很体贴，她是爱上你的心，那就不会变。但是如果爱情是建立在外表、金钱、欲望的满足，那这种爱情是假的。所以我想很多女孩子跟我说，师父我很爱我男朋友，你爱他吗？真爱。好，那如果他找别人，好戏。我说你哪有真爱啊，你这个爱很可怕的，好戏。因为你这个爱有恨，那不是真爱。念一下，真爱没有恨。再背一遍来，真爱没有恨。对啊，有恨就不是真爱。所以我再问你一次，你真爱你老公吗？今晚变不爱啊，你可不可以有气息？
爱不爱不决定在他，决定在你。如果我老公在，我也爱他；他有外遇，我也爱他；他生病，我也爱他。真爱没有恨。现在问你，请问你了不了解爱？就是你不了解害死对方，是我们的错。就像我生了一个儿子，我个鬼呢，我跪他，因为生下来他生病，他不舒服，我开始忏悔了。为了我的自私的欲望，我要传宗接代，我某人要有自己的儿子，结果我把他生下来。所以各位，如果你家里有一只母狗，你还会把它绝扎？你们能生呢？生了一大堆流浪狗，害死人呢，狗也痛苦啊。那是我们人类有一个错误的思想，我被生，我被生。还有很多女孩子来问我，师父要念什么经才会生男的哈？我说你生几个？生三个了，你干嘛那么笨？你一直生痛不痛苦？痛苦啊！但是我如果不生，我老公不要我啊！你看女人苦不苦？等你生了第四个男生的时候，你才知道你老公外面早就生一个，你也可以弄表。因为不能怪你老公，因为是我们没有智慧，了解吗？把爱情当作是一种依靠，把外表重视外表当作我的本钱，那就是我们佛教叫愚痴，没有智慧。所以我想各位，你要去了解怎么样让我们过得快乐，要有智慧，要了解佛法。所以各位今天常听一听好不好啊？听一听，搞不好等一下下课你会抓着我，师父什么事？我要出家。我你跳你就跳啊，你出家就是大自由的意思了。出家不见得要理光头，心出家好不好啊？内心里面出家，内心里面没有恨，没有爱，没有执着，征服自己的心，不要被欲望，不要被药品啊，不要被生气所抓住，你心就自由了。所以唐三藏能够到印度取经回来，他征服了什么？你看一下猪八戒的贪啊，猪八戒底下代表贪。请问各位，你心里面有没有一只猪八戒？有，我就爱睡哦，暗时呢困在阮翁边，我就欢喜哦。啊，你有一个贪，那你永远有猪八戒贪。杀戮境代表什么的心态？来，嗔恨心，生气。请问不会发脾气、不会生气的举手。你敢看不半的，无你嘛袂礼拜。因为有爱就会有恨，了解吗？爱恨交织，有贪就会有嗔。我的东西你怎么办了？你就。